我们要一起去挑圣诞节礼物喽 ！Go！ 往这边走。其实我已经看到一个东东了，就在我们这里，这边。宝贝，看妞妞开过这个，等一下，这是什么东东？之前妞妞有开过，结果我没有编头发的，过来这里，我们来这里看看，看有什么东西，需要什么？有什么？看，走，丢，我们小手来小手，你为什么没有拉小手？走，这里我们往这里玩，我要选这个，这个是什么？等一下，怎么感觉好小一个？还不错，好多的东西啊！我要这个，对，我确定了。好，小看看。我有 L， 你选 L， 是的 L。我想跟姐姐一样的可以吗？应该不行吧？你要选有玻璃的，你看。要吗？是谁？你想要这个吗？什么？你要这个东西吗？为什么？就是狗狗生病了，你要去救它，要不要？可以这个吗？你要往北皮岛？不是的。不，什么东西？他的同伴在这里，这是我的同伴呢。宝贝，你看我的同伴在这里，你看我的同伴。我等人满载喝不起买我的同伴了，好可爱哦，我的同伴。宝宝，我真的是。小兔子。对，喂它喝东东，好，要不要？好，拿起来。很可爱。我好想要它的同伴哦，同伴，帮它买瓶吗？不行，同伴。你确定吗？你确定要那个吗？确定啊。好，走，我们去付钱吧。姐买什么？一个冰箱加一个企鹅。兔子买什么？我买兔子。兔子啊。是在那个家乐福那边，进去那个什么准备。老板。本来是在那个什么3楼到2，快到了要快要下去的时候我看到的。然后这里面有很多糖果。我的。爸比为什么里面会有糖果？15块。车。我喜欢这个。大家好，我是恩。我今天要来开箱圣诞节礼物，是贪吃企鹅小冰箱。
这里，让它在这里。把这个哦，牛奶翻掉了。先让它睡觉看看，睡觉，看它睡觉，看，你先进去，你再进去，你再过去啊。在这喵喵喵喵。有气了呢？气啊，不睡觉啊。他戴眼镜干嘛？对啊，你好奇怪啊。现在他有戴眼镜，他可以能有。放在每个位置上看看它会出什么声音。好，先放他睡觉的地方，进去，等他走。我要干嘛？我要干嘛？现在他变的话会怎样？大便。大便便。现在要这样子。洗澡是这种声音。先把眼镜拿下来。他这边的眼镜，牛奶在这里。它的牛奶位置在什么？西瓜上面。对，西瓜卡下去，放它进去，按了。这可以干嘛？可以旋转。对，它就可以转来转去。这个不会叫，可是可以转来转去。好吧，那就是。再